啊，上次就是跟他讲完之后，我就直接就买东西了。那有没关系。还有好像知道，我也知道。后来我就校长过来，校长1600哦。那你来这边不就比较好赚？好赚多了。对吧？我也知道。来了！跑，赶快点，他们追过来了！追过来了！那如果没有要去的话，怎么办？跟当你一个人蛮少的，这么多孩子，而且你们还要负责。还有动画可以吃。好，午睡时间到了，没关系。突然才想睡，突然那个血压升到我每次看到这种是提心吊胆。不是，正常运作中，大家看前面有闪蓝灯就是正常。没有闪灯好像是挑战。对。那不是我分招。像我今天去穿越电车院牛奶，好不好？这个好，就它后面还是有改版球衣，就是那种美国漫画风的，会爆浆那种。
还有拖着拖在下来。你是人资。哈哈哈。哦。那你的女儿儿子比较皮，女儿是那种小大姐姐的，太讨厌了，哈哈哈。我跟你讲，说是你啊。太掉，是的。你不要给他管。没有，这是1.9，这个就1.9。又来了。然后补水，这个是两个输的，这个是2输的，就是2也穿越一个手在传承，一个接的输。那你就传承让他自己。1.6。不错，离分。好，那不用看了，我们要看什么？3秒就可以。拉队怎么样？不能输了。对啊，外面要多聚焦呢。那个睡觉不能下。因为我可能是很多地方他们不要的。稍微不要。这怎么今天没有拉？你要看一点，要5点。5点就有。对，看上。我还以为你要问说为什么他没有开始。4点半。5点半没有那个飞机。那个问题。没有了。到时候又都是我给你。那个队友都把我当正人打，那应该背的，我朋友看，应该能打。一个是他们也是台湾比赛。6点半。4分，6比8。那不就放水？那个同学有那个小5分。第4局上，现在打4局上，他不用打就行。2个小时。15在一个用了9分。打白一点，白一点。现在是看看哈，3.33，4分打了1分4分。后面还有一个，没有抢到。早上8点就有抢。他只在那说。哪一个？做到这个下，然后68号下，对，然后72上。68下72上，68下72上 ，OK。现在几比几？8比6。8比6，看一下。你们领先2分。现在几点？现在几点？他还现在是33分，34。
41分不开心点。OK。有。昨天输的有点可惜哦。对啊，对啊。他翻的那个膝盖有寸呢。我不是这种人，你知道吗？叫地标，真的现在一直诋毁我的形象，不要生气啊！生气！打准，这怎么打？这怎么样？怎么不是一定要打到？就打倒就球跟打倒球然后哦，那要指定吗？还是只要打到任何一个球就可以？就他每个牌子会不同的地方。哦。我看到好近，总是要总是在一个人。他对以前是有三级片的，就是这样讲，他对以前是三级片的，就是辐射电影。然后呢？有5次挥棒的机会，是不是？要打到牌子了，太难了。他打太远了啦，他可以转行了，可是输了有分数了，但是代表他有打到那个区域，是要打到一个区域这样的。他没有，他有，不知道，反正我知道最上一次打比赛是小康嘛。
如果是那种然后我就穿他直接开起来，穿他直接开起来，他是左和右打，哇，有一个50分，哎，这个是30啊，这个是他只要打出去就有分了吧？对啊，打到他最后一个。有谁看得懂他的这什么制度吗？我不知道。5分，6比8。时间还够啊，时间还够。不够，应该是3点40分。3点40分的话，还有25分钟不开始局。韩半我要劝举。OK，好，请说。大家动哦。这个到1号。这个位置，位置。有换人吗？对，8到1啊。8到1。手位置8到1。对，然后之后1去9。8到1到9。对，然后9到3。9到3。对，然后原本的一垒手下来。原本的一垒手27号下来。对，下来，然后之后那个56号哪一个？不是，sorry，还没上来那个。2号去9号，2号到9，2号到9。不好意思，下来的是谁？下来的是27号。所以27下2号上。27号下，27下2号上。对。那个阿峰几号啊？2号上。对。27号下2号上。然后8193。81938吗？8193，我这样看一下，现在看站的有点乱。81938是这样。1号。1号是原本的1是9啊。原本的1到9，手位置1到9啊。对，1到9号。9到3嘛。对。对8193，3到8嘛，是不是？然后3下来，然后3到8，对。81938嘛。对。手位置81938。知道。27号下2号上。对，好，谢谢。8号全部50分，有一个10分。你就出来，他不会准备的，这个不太方便。就打到方向对就对了。再看一下，随便的。100。没关系，方向对了就对了。对了，你看完全不知道他怎么玩的，看不懂。对了。难度都跟不少，记不了上学。上6了。目前看一下，4下8比6，对，20几分钟，现在20几分钟，现在是3点43嘛，2点15分开打的，所以2点05分之后不开局。好。
但你这边领1600，然后但是你整个1600啊？在这边就是一个人1200。哎，不要打架，不要打架。哇靠！教练会看你们当时面试的时候，甄试的时候。那时候线上。对，线上甄试哦。线上这样子小弟看得到，看得到。我在直播平台上把你们看一眼。也没有学长上课啊。我就是没有人
2分，2分，10比6。51分，还有15分钟不开始，那就12局了。哎，最后一局哦，同学最后一局哦，最后一局哦，最后一局，同学最后一局哦。高中的领先好，15分钟快，对，那12局。靠腰，干，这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哪里来的。也算吧，靠腰。下一局啊。哎，10比6。那个是我那个宜兰的朋友，对，他们家有什么？他们家养马的。养马。这个是在宜兰。我都听到，不是，我说真的在宜兰骑马。来来来。